因为这件很适合穿去，接下来会有很多什么音乐季，这件的图案很可爱，对，而且你看它有吉他，然后很海滩的感觉，然后这边写一个 beer， 印图的面积很大，质感很好，然后也是整件是水印，整件是水印，然后啊也是有这种比较复古斑驳的痕迹，这个都是正常的，有这种斑驳的痕迹它才有那种就是复古的味道，你们要懂，不要再说这个是瑕疵哈。然后我现在穿的是杏色， Kiki 穿的是绿色，这款的色系也是比较特别，我喜欢这个绿色，然后还有一个红色，然后跟深灰，一共四个色，我极推你要选杏色跟绿色，这个绿，因为这件绿色啊是很美，今天所有款式里面唯一有做这个绿色，很好看。这个，然后我的杏色超级显白，下面的裤子配深配浅都很好看。我的红色也显白啊，哈，我的红色，好。